定，踮你身边来陪伴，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。头仔声，催阮叫来去行，一声痛，千斤重不肯行，咱声目屎早就已经满。 是靠人生斗打拼，头仔声欢喜要来去行，有日头有时咱会用赢，情人就好想念的心肝，在跳悠爱上拢惊。 你甲我听清楚啊！你莫掠准讲叫恁小弟来会这室内，这件代志就会当解决啦。这你放心，医药费我嘛会负责到底。即摆毋是钱的问题，你害阮爸的名条一直啦，你毋着爱紧想办法弥补。你安完全弥补，这阮做的甲我拢答应你。这是你讲的哦。安尼好，阮爸即摆拜票行程拢已经暂停啊。 那安尼，我爱你带你小弟，还阁有恁五家的人，替阮爸去走行程。这我无意见。啊，毋过阮毋是网红嘛，毋是明星，安尼做对你的生意敢有帮助？韵如啊，嘉云讲了无毋对啦，弥补过错的方式真多，啊，毋过无论哪做，爱对代志真正有帮助，安尼才有意义啊。爸，既然你拢安尼讲啊。 那安尼，我要请教你，爱安怎做，才有法度挽救阮爸的名条？我拄则讲过啊，政治我毋办。我毋相信这是真正的理由。爸，你都已经叫我莫顾家己的人啊，我嘛已经答应你，我遮尔啊配合，我敢若是甲你拜托，叫你支持阮爸，敢有遮尔困难？好啊啦，韵如，亲家已经将话讲啊真清楚。 要等到适合的时机才来表示，咱着一点仔时间，时到，若是会当听到好消息，一切就圆满啊！爸，若搁等落去，你就真正落选啊！哇，安尼遐尼济人，爸，志文，你来了拄啊好，你甲我做伙甲爸拜托一下，紧的。 啊是要甲爸拜托啥？即摆阮爸的名条已经落到遐尼低啊，阮需要世界集团公开支持。玉露，等一下。王明小姐，啊，你伫遮？是你。志文啊，恁来这无礼貌啦，讲人什么鲍文平小姐，伊是恁大嫂的二姐啦。 啊！咧提亲的时阵，结婚的时阵，恁捌见过？哦，提亲的时阵，我人伫美国啦，啊，所以讲毋捌见过面啊。原来你是志明的弟弟哦。是啦，啊是讲，阮大兄婚礼顶悬，哪毋捌看过你啊？迄当中我已经有心啊，惊去冲戏，所以我无参加婚礼。哦，莫怪。爸，这就是迄位成绩哦，袂歹的销售员啦。啊，原来。 伊也是咱的亲情哦。二姐，原来你伫阮子公司上班哦，你也拢无甲我讲啊？啊，我嘛唔知影，我上班的所在，甲世界建设有关系呢。林志文，我拄则甲你讲的话，你拢无咧听。水某的啊，你袂感觉这世界真正有够衰啦，真正够趣味的呢？你看我遮尔着急，感觉真趣味心？不是啦，韵露，韵露，
云如，你等一下啦。之前我真正是甲人当作是普通员工伫咧看待，即摆才知影讲原来伊是大嫂的二姐。伫礼貌上甲人讲几句话，即嘛是应该啊。你莫生气啦。什么礼貌？我看你根本就是无心甲我霸斗相共，毋才会挑过去转移话题，无想要讲着选举的代志。冤枉我真正是感觉即个巧合感觉真意外。什么巧合？这根本就是大嫂挑过伊安排。玉如，我无其他的目的，我嘛是拄则听志文讲起，我才知影，阮二姐上班的公司甲林家有关系。是啦，请你要相信佳云，连我家己都毋知影，我是伫林家的公司上班。佳云真正毋知这件代志。恁姊妹已经串通好势啊，话在恁讲啦。大嫂一直安排家己的人入来公司上班，你是甲林家当作是失业救济啊？云如，你若要甲我讲，安尼歹听啦。志文，是你想了伤过单纯啊！之前是大嫂的小弟，即摆伊讲换做因二姐。大嫂一直安排5家的人来公司上班，目的就是要安排眼线。哦，真正是足趣味呢！我到即马才知影，我表面上是甜点师傅，毋过实际上是一个间谍哦。你真正有够敖假？随我呀，人这是咧滚双球啦。真正无幽默感。嘉龙，定定无人讲你是会搞啦。毋过珊姐，伊安尼冤枉你，我看袂过啊。伊硬要安尼想，咱讲搁较济嘛无路用啊。大嫂，我看你是心虚啊，毋才会无话通讲。大嫂，歹势啦，因为因为着人爸要选举代志会较着急啊，所以毋才后白乱想，莫甲计较啦。我是倒一句讲毋对啊？好啊，莫搁吵。一家人有话袂好好讲，一定要对遮吵看，啊若传出去，敢袂听的？爸，我看踮咧遮只有蔡家的人才是外人哦。要若无是安怎大嫂因5家的人是要安怎就安怎。阮蔡家的人差一点仔连命拢无去，就无人替阮讨公道的。云如，爸，歹势啦，云如你个性话较冲动，毋只后白讲话，你莫生气啦。袂啦，我袂生气啦。两房为着小可代志咧冤家娘济，我已经看几10年啊，嘛看惯势啊。亲家，真歹势啦，造成恁的困扰。若是安尼，我会用换别项头路。对，我嘛愿意洗头路。无咯，恁千万当安尼做啦。志文，不管安怎，都是因为阮家的人来林家的公司上班，才引起这个纠纷的。我当替阮小弟，还佮阮二姐做其他安排。免啦，恁拢免事实。公司需要是人才，只要有能力，就算讲是家己人，嘛不要紧。我听志明咧讲啦，恁这小弟吼对田咧足有热情的，好饭店做侪创新的，还佫有恁二姐，创下在上短的时间成交的记录。无论是工作态度，也是成绩，拢是难得的人才。而且我再讲啦，规家人都在同一个公司打拼，这是真好的代志啊！爸，多谢你。别甲说多谢啦，我一切嘛是为恁家公司咧设想。我再讲吼，你放心，我你的亲人来恁家公司上班，就表示讲你对公司未来发展最有信心的。是啦，大嫂，你千万唔当你二姐要跟恁小弟好失职啦。啊，若无连家己的人对公司拢无信心，安尼就唔好啊。志文啊，时间差不多，咱好来开会啊。爸，顺行。珊姐，你迄个小静哪会这里无讲道理啊？我甲二姐去林家上班，伊煞讲是你的阴谋。发生车祸是单纯的意外，伊嘛会当讲是你挑过伊要害因爸爸落选，是安怎？伊啥物代志拢要针对你？既然你知影伊拢咧针对我，以后伫伊面头前就莫遐搞话啦，莫互伊有机会借题发挥。好啦，我知影啦。